我回村之后就在做生态农业，然后我特别关注农产品的健康和环境可持续的发展。知道自己被推选为人大代表之后，我就觉得自己要为这方面去发声。那种非常干、非常优质的秸秆，然后鸭子用的特别好。我今年的建议就是跟秸秆有关。到现在为止，我觉得我的进度条已经完成了60%。我们安丰村的名字叫安居乐业，物阜民丰。在我们共同努力下，还有很多其他的村民也因此收获了比较幸福的生活。现在的安丰村对于我来说，它像我能够承载我的梦想的地方。